太难了吧。黑色的兔子，欸，斑点兔，欸，哦，我开成功了吗？嗯，没有啦，我变得不会开台了，笑死。是。游戏。要晚上了。你在里面吗？我在睡觉吗？好，哦，原来字体不对了，天哪，等一下哦，嗯，我字体，我觉得这片好像也没有，奇怪，被包物品弄怪怪的，对，等我一下哦。没，背包没有怪怪的，是人物怪怪的啦。但等我一下，哎，电脑重用了。文字频道，对，信，决定前往新地区。信，啊，这样可以了。肯定是这个抖内条没出现才怪怪的。好了，嗯，看起来应该，哎，感觉还是怪怪的，哎。太闷了，突然又好想打了。Hello， 到，哎，打不到就很想做其他事。村庄。对，感觉就好像哪里怪怪的。你是在哪里？负镇，负七八一二，负五，负快六千，两个都负的，哦。对，好，双负。红灵是不是有机会？有，红灵混合灵呢？这边是花木林，花木林也看一看。花木林到底有没有？原始的才有，就是那种花木会长得特别高的，感觉应该是这个啦。蛮高的，啊，这整片都是花木林，欸，那肯定要有的吧？我有看见阿金的影片，欸，天哪，眼睛好痛。你怎么会这样子？这周都很痛啊！他很牺牲，欸，
你看，为了流量都这样子牺牲色相，真的，大家都为了流量，被流量追着跑。对啊，安安，日升花木林。找不到，就是找不到。啊，所以龟龟下班了是不是？嗯，那昨天就下班了。白痴哦。是南瓜，这种应该就是原生的吧，我这边找一下、啊。原生花木林。对啊。好的。找到了还不一定会有。对啊。放泡奶茶喝。去。哦 ，L D N G R O W H， 对，对啊，这只是桦木森林。我最近。推荐不知道为何都是两年前起掉，因为我也一年多没剪片了、啊，没有，因为后面真的是应该讲我不是那我刚刚不是有聊吗？我是两年前那时候电脑一个礼拜搞我，结果那时候都没有出片，就光是这一个礼拜我的那个曝光就直接被砍了，然后那时候才毅然决然的想说，好啦，那就不剪片了。啊，很可惜耶，你也觉得对不对？当然啊。哎、欸，打火机。哎，不是泡奶茶，怎么快？煮水啊。哦，那很可惜耶。总觉得那边可能会一定会有，不是可能，肯定要有的，肯定要有啊！对，肯定要有的。煮好水了，等等，去吧。晚上好，晚上好啊，晚上好。哦，那么大声，白痴哦。光影叫做 Complementary Shatter， 有人打个，就是那个，吓死死。感谢订阅。怎么办？现在都不太敢讲说，如果有兴趣加入 DC 来群私讯粉专，因为最近小帮手也忙着在开台，所以好多人其实都没有进群啊。
啊，最近怎么那么热？我家现在34度哎、欸，但是，对啊，电风扇都拿来吹电脑，不可舍不得吹自己哎、欸。你是什么样的人？风冷还是水冷？哪一个电风扇？是啊，电脑是水冷还是风冷？水冷啊，嗯，不用吹啊。我真的假的？我不要。让我给你一个软体。什么软体？先传给你。好。你如果担心还要爆炸了吗？但是这个会显示 CPU 温度。好诶、欸。如果超过70，超过70，你再吹吧。哦，好啊。如果平均温度大概60以下还行，正常。就是你在用的时候，嗯，有吗？冷吗？它上层得了吗？可以哦。不行，太闷了。这种事情实在太没成就感了。老板，要做什么 ？Hello， 我是蛮想开始盖一个大建筑。盖啊，盖个造景。盖啊，该盖了吧？对吧、啊？盖什么？阿姨，你加油。哼，最近我会努力上线挂羊毛的。羊毛。不知道盖什么、欸、有什么？我也不知道。其实真的后面好懒得盖建筑跟设施哦、喔。设施可以啦，建筑就懒得盖了。嗯嗯。好快就2年了，呼啊！等一下，嗯，感谢订阅，你管他，笑死呀！哎、欸，两年还没有变彩色、喔，哎、欸，彩色了、哦，我看到了，哦，没订阅，找不到。到不到？想睡吗？我在海上。好，我到岸边了。
等一下，谁想射我？丛林，晚上好。你刚刚看你台说有人说是有竹子就不会有什么事。那我刚刚也有看听到这个，又有花木林了，我且看一看。原生花木林。哦，原生花木林小岛。哇哦！感谢四灵芝呀，送了五个订阅。可是丛林里面很容易有竹子哎。不一定欸。是吗？真的啊，我时不时就会看到一两根的那种。我觉得我要习惯按键发话欸，有时候真的很想感谢你们订阅。哎，繁星长头发忍得住吗？告诉我这片岛上，我其实快忍不住了，我头发真的很，我发量很多，所以现在都是夹着头发在玩。等一下下载，然后那个直接打开，在你的那个上面就会有写它的 max 温度 ，max 温度，跟要看哪一个啊？浮动的就是现在温度 ，max 就是最高温。命就是最低温啊，多少 ？Max 最高温，71、72。那现在平常大概在多少？你说 LOAD 吗 ？LOAD 哪一个是平均？左边的吗？没有平均，就是它会一直动啊。哦，动来动去吗？对啊，动来动去的那个六十七十。六十七十，六九七十，六九七十，那差不多了。哦，六九七十就是好，总8700，我觉得差不多，反正不要破百都 好，不要破80都还可以。好的，你小安安，好诶，对，你可以拿电风扇吹你了。好，不然就是你看一下你吹上去有没有效果、啊。你说电风扇拿开有没有效果？是不是？对啊。好，来，我没有，就是白吹。对，那一直以来对他这么好，又发现说根本他不需要这样子对他，我很难过哎、欸。更不需要你这样对人他。哎，
没有笑，可恶！我这一两年来在干什么？我就知道，肯定没有笑。你吹，就算真的要吹，你吹的位置也要对啊。你说往里面吹是？就是进风口、出风口的位置要对。嗯嗯嗯。它是怎么散热的？我也是。散热的方向之类的。而且理论上你装、你装水冷的话，它的温度是用水的，是从透那个水透过去散热的，基本上水冷也没差、嗯。好吧，嗯，它已经被水冷的那个头给盖住了。哦，嗯，真的要弄的话，你要对着水冷出去的那个水风口。嗯。今天是有人说看要不要用个什么移动式冷气在出风口那边，我觉得可以直接换电脑，还换哦、喔，换 CPU 跟主机板哦，显卡不用，是啦，好啊，有预算的话，谢谢阿靖。谢谢阿金。哎呀，水冷才比较有保障。红土大陆可以找到吗？不行，它只会在各种的针叶林、然后丛林，还有原生桦木。它丛林又很白痴，它很多矮的灌木丛。你看，这可能里面藏着也看不到。哦，绿林宅邸，去玩啊！哦，一轩安，还有整片都是石头的地形也有，整片都是石头。你是说那种高山裸露的石头是不是？啊！你的名字怎么改这个啊？白痴哦，反指标怪人。那是法安指标怪人，他是赌哪都输啊！我记得没有欸，我记得他有一次是赌赢了欸，就一次而已。我不知道了。好，我们等一下找石头。低海拔的，好。啊，我这是怕你无聊欸，因为这个东西感觉不适合你。找东西吗？对啊，真的要有一点挑战性的东西比较有趣。对，可以杀，可以揍，可以打架，可以变人，可以杀，可以揍。好像目前没有东西可以满足你了。Minecraft 冒险地图。哎、欸，你有没有考虑玩模组啊？模组吗？对啊，就是原味生存玩腻了，可以玩玩其他模组生存，宝可梦模组之类的。哦，宝可梦模组就没有打怪了哦。是哦。对，宝可梦模组就真的单纯是宝可梦。我还蛮怀念那个 Dropper。不知道啊，他不就是之前是什么过完一关，然后收集一个羊毛那一种的吗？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啊，那个最近看比较少了耶。比较少类似这种地图，比较没什么人在做了。我查一下 Dropper 有没有山。好啊 ，Dropper。哦，这是什么酷酷地形？但有打道馆关注，我觉得那个有一些 NPC 等级高，我们40等，那真的很难打。好像有 Dropper 3耶。有哦，好像有。零食，咬开，猫咪啊，有一些 YouTuber 的标题写的，找。之前有跟杰克玩啊，那时候玩到最后就是我跟杰克两个在攻略那些。NPC， 你知道宝可梦模组 NPC 有些很过分。他手上
会有就是那个啦，训练家等级嘛，那馆主一定会高你40等。哇，对，但是通常打完都会得到好东西啊。不过真的太难了，他们也白，他们最白色的是什么？就像不是个道具叫气球吗？不是带上去地面招式都无效，啊、他们会知道你带气球，所以他们会用他们会用地面系以外的招式打你。当你把气球拿掉，就用地面系来打你。为什么他们能知道？他们就可以知道啊，就觉得很白痴啊。所以那时候也是我正式开始摸宝可梦，就是我麦块开始啊。欸，之前的人都没玩过。我之前就是有 Switch 之后，我就说我就是之后的不管是续作或是正就是现在第9世代嘛，然后就会开始说要玩啊，所以真传那时候也开始玩啊，就这个原因。我懂。啊，不然每次都是看你荧幕分享在玩。嗯哼。啊，燕子，早安，燕子。我看不看得到了。你怎么可以？怎么了？没有，看都没看到他被窟窿射了。林，你看你潜水那么久，连燕子都说很稀奇，看你在这边。又好了，好快。我跟你讲哦，燕子也是偷偷挂台不讲话。他是都看到关键的 ID 熟识的人打字才会冒出来。哦，怪人就是这是不是？类似这种地形是不是？哎呦喂！收集羊毛的地图，删了哦，真的假的？王子来一下，我们之后可以考虑玩。
欸，我这个沉船是被冰山吃掉的沉船欸。冰山吃掉的，对吧？交给你找，好，你去，你去嘛。我来看一下，酷欸，我觉得很酷。我打日服嘞，什么？蘑菇岛，蘑菇岛，几个坐标？被冰环绕的蘑菇岛，没有蘑菇牛，这是正确的吗？那这座岛的意义何在啊？蘑牛有机会生出来吗？哎呦呦呦呦呦呦！记一下坐标，你知道？再把它带回来。嗯，到时候再去把它带回来吗？对啊，我先开个地狱门啊，没带黑曜石。嗯，我想一下哦，一七。看看哦，快快步！哎，不远呢，负3000，是这个吗 ？Diversity 应该不是 dropper 吧？吗？刚是不是有东西射过来？就你。啊，怪人！我跟你说，燕子他一把算差几就你了。燕子他通常是关着麦啊，关着耳机在，关耳机在看台，没掉。所以我在台上叫他，他其实都听不见。我在台上该他讲他叫他都，这是什么？我干，看起来就不是啊。啊，还以为找到了，结果不是。诶、欸，怎么了？没有啊，是很像沉思塔的东西。沉思塔。哦，對啊、是哦 ，Diversity Two 哦 ，Diversity 会不会是别的游戏？是沉思塔吧？这个是 Dropper 吗？哎、欸，蛮像的。Diversity Three。我不是写的 Dropper。DROP 我来看一下我玩的 diversity 你又还是会开声音的哎呀没有讲你坏话啦怎么会讲坏话呢为什么？为什么要骗我？小麦不要，我他。Diversity。我有直播记录哎 ，Diversity。好玩，好难玩哇！这个村庄我喜欢。那个不是解谜吗？是，他不是之前有解谜、生存、冒险混在一起的吗？还有跑酷跟坠落，对，应该不是这个，是应该是解谜吧？变楼台了，对啊，生存不知道干嘛了，然后找那个找不到，放弃，我找了一个多小时哎、欸。已经找1小时20分钟了，完全没有进展。没错，是个那么有耐心的人，我发现了。之前就有一张图嘛，一个超小的包包，比1块钱铜板还要小。然后就有人说这是用来装什么的？有人回什么你知道吗？你的耐心。
烤鸭，我觉得很合理耶。哎，没耐心了，没耐心了。我发现了，我是没什么耐心的。哎，没事啦，我还是有耐心的。下一个大游戏是什么？你说大型的那个 EA 游戏吗？之类的。我最近就是在玩一个什么一开头的一个射恐龙游戏啊。射恐龙。对，可是那款我觉得你不会喜欢。它有点奇妙，它是前面先 PVE， 后面才有 PVE 或 PVP。欸，它很奇怪，它要你前面先打那个打恐龙，那后面的话，因为可以随机嘛，它随机有合作啊，或合作打恐龙，或者是合作阻止对方完成任务这样子。你就想象是两个斗阵特工，双方都在推车。然后就是去骚扰对方，让他的车子不要到终点。异域龙骑，对，异域龙骑。我觉得那款你不会很喜欢啊。嗯。但他卡普空的游戏。那再下一个，我想想啊。下一个哦。FF7RE，还是宝可梦的？宝可梦睡。欸，哎，你有玩那个吗？你会想玩？不是，指定最近有上一款《勇者斗恶龙》。怎么跑这么久啊？哦，我刚刚在 Steam 上有看到。哎，对对对对对，你有要玩吗？再看一次，再看看吗？我应该是不会啦。最近好多游戏都还没玩完。我觉得线性游戏对我来说好像不是那么。不喜欢，不是那么吃你胃口，也不是吃胃口，观众比较喜欢看非线性的哦。哦，吗？有点说不上来，喜欢看你皮。哎，对，要这样讲也对。哎，对，不能皮的游戏，我觉得太无趣了。血有点过分，万一埋在下面怎么办？勇者斗恶龙的寻宝探险团对吧？嗯，新的啊，昨天上。都没玩过哎，勇斗。之前吧也有想玩那个创世小当家。我想玩，但是没有玩啊，因为当时他Steam上的时候已经是隔一年了。对，就想说大家都玩过的，我想说就还是不要碰好了。传送地下门，嗯，啊，一度好评。传送地下城，对，我也觉得那款你玩一下就会腻了，欸，嗯，我看到了2D 的。对，你看今天不是我不推游戏，是我是站在他可能会喜欢不喜欢的角度去推，对吧，啊？我不会因为我喜欢玩就去推你玩。On metal, what's that? 你怎么夏日特卖结束才来逛啊？我不会特地去买游戏啊。哦。What's this? On metal. 我看起来很好哎，欸。话说我找到最多的考古遗迹在雪地针叶里的河里。哎，这是在河里吗？雪地针叶林的合理哦。对啊，乾隆谍影系列的搞笑作，它看起来蛮好玩的。先加入购物车，哪一款啊 ？Unmetal，UNMETAL。很像乾隆电影的 2D 搞笑游戏。火焰只要三雀了吧？安安晚上好。
酷欸，这一定是诺亚方舟，拍给你看。嗯，卡在冰山上面的船，一定没出来。故意打错，打错什么？要么找模板，要么光遇。哎，对耶，啊，怎么自动跳字了？哎，下雨了，等下关窗户。你刚打新季节，会跑出新季的季。新季节，对吧、啊？今天我玩那款手游，新的赛、新的赛季。一款你觉得更无聊的游戏，很难得一款很无聊的游戏我还可以玩那么久。人家问我说：“啊，所以那款游戏在玩什么？”我回答不出来。要主要买狗狗吗？不是，你要问番茄有没有买给我。狗狗肯定会买的啦，那么可爱，天来抱欸。欸，他最好中秋节给我出兔子玩偶。Candy Crush? What? 嗯？什么 Candy Crush? 抱歉。记得很久很久以前，我妹还是跟我妈睡的时候，那时候 iPhone 刚出几年吧。不是一大堆手机游戏吗？有一次我回家的时候，我妹就说：“哥，你干嘛帮妈载 Angry Bird？ 半夜都不睡觉欸。”不很正常吗？我妈欸，我那种我对啊，你玩游戏、那你妈很不正常欸。我完全不玩游戏的妈欸。哎呀，只是没戳到他的口味啊。可能哦。我今天才在那个秀特上看到一个老师为了阻止学生沉迷手游，他花了三天吧，那哎、欸、三天还七天，他在玩那个王者荣耀还是什么的，就是跟学生 solo。他说赢的话就是不用写寒假作业，输的话作业加倍，然后学生 solo 输了作业加倍，其他学生不敢跟他 solo， 因为他好像在七天内打上什么26颗星还是什么的，好像是最高啦，就是宗师的感觉。嗯，对，然后就发现学生没有在打的时候改玩其他游戏，就跟着过去玩。嗯，怎么玩，对，就是要戒掉他们的网瘾，有后面学生都戒掉了，老师戒不掉了。居然是这样讲啦，但是我之前有看到家人，哎、欸，是家长吧？家长不是也是要为了孩子戒什么，然后去了解他每天，他每天玩，要打就打四个小时，要打就认真打十个小时，这样，嗯。啊，后来怎么样？我忘记了，就有看到类似的新闻，好像不是坏事，但是要适量。像你拉到小兵，好了，哎呀，我没打好啊！一天毕业呀，没有，最近季节没有一天毕业的冲动。
我以为 他如果多打两下，我们应该可以同时上二，但他退了，他退我应该要跟着退。你人是挂在安全的地方吗？还是你要先离线？我飞一飞睡觉，飞一飞睡觉。好是哦，好。对啊，因为我想说边打边等三叉戟。你在家里吗？对啊，我在家里。哦，那没关系。但你没办法睡。我没关系啊。大不了你帮我找敲刺啊。那我挂。没事啊，进来啦。好，你说的。别想吃。哦。偷袭。偷袭。偷袭！都别吃，都别吃。找外援，龟龟，那个他，救命啊！怎么了？没有啦，叫他来救我，我能找。救 Q。需要耗他的阳寿，我还不想那么早走。哎，时间要到了，时间要到喽！南瓜，今天可以射射吗？我已经打好准备了，十二点多万比十六点九万、欸，大家都觉得不行。嗯哦，居然真的被猜对了！轰雷金刚星哦，他不是一般钛金吗？一般钛金直接拿格斗系打了吧？拿铁臂膀来打，怕他有奇怪的技能，青草滑梯吗？先开个草场，然后青草滑梯来玩吗？
觉得会有杂技。那是不是要带个可以投资的给他？嗯、投资啊，投他电气球让他麻痹，可以哦，可以啊。就是你投资，你如果带什么东西丢给他，就是麻痹。火焰宝珠就是让他着燃烧啊，剧毒宝珠就是让他中毒啊。哦，你知道可以丢巨大金珠吗？伤害最高的物品。投资物吗？对啊，可以直接把一只宝可梦秒了哦、喔。哦，第一次听说呢。那时候就是带巨大金珠在打那个道馆，直接投过去，他直接不见。我的头，我怎么回来这里了？还是。三十年喽，老夫。不到古迹，按照啊，终极冲击配一般太轻哦。哎，欸，泼冷水是可以改变它的属性变成水吗？还是什么？泼冷水吗？对啊，泼冷水在太金之后是没有用。没招，但我也忘了叫什么。嗯，对啊，没来打 PVP 的。哦，是攻击减一哦。啊，换属性的是什么？对啊，好像有一个东西可以把对方变成。我记得哥达亚有这个技能。哦，清水哦。白痴！太多了，太多了，这兵太多了。我是要净水，那是念清还是净啊？等一下，调皮啊！净水，哎、欸，对，是净水，对不起。啊，清是什么？哦，入侵的清。啊呢？把它变成水鼠，拿密勒顿去打。也不用密勒盾啊，我过来了，给臂膀也可以啊，有福特攻击耶，按他底，先断线，为什么？哦，因为我现在没有办法。哎、欸，我不确定你那边怪会不会升到我这边来消失哦。没事没事，就当作不会有事。完了，你这只臭狗，你会杀兔子。完了，小糟糕，应该早点回去了。而且电镀蛙真的好好用哦，我酸翼炸弹可以降特攻还特防。然后自己用
特房减二，对啊，然后自己再用那个电器转换。睡不？原本以为上次轰雷金刚星应该就回来了，结果轰开了还没回来。看泪眼兮，兔子都回来了，这猴子还没回来。啊，泡雾面充电啊，在讲什么？什么电器床啊，北七。那是闪现吗？啊！有有有有。一只带电场的可以啊，好呀，发动。日之啊，哇！卡米尼拉达，哎，对耶，猫猫忘记入账了，不可以，没错吧？现在比较多，我说那个宝可梦，现在很多都是主打单刷影片，现在多了已经不流行了。单刷影片就是用一支。就单人玩宝可梦那个啊，推太晶七星太晶战啊，因为主要是都找不到队友朋友。嗯，不对。神经病啊！又四只，哦喂！想想当时四只钢猫的场景，多棒啊！一只猫，另一个就是用好色毛写愤怒穴位，把乌鸦分卡。哎，中塔不要了。愤怒穴位不是还有两只有吗？肯泰罗跟那个啊。气势猴，而且你看它有一般系的话，用气势猴应该不错吧？路人会乱，哎，那时候想说，怎么会有人一开始就狂打他？就血量还没一半，就把我们东西都清光光，好气哦！会死，好强哦！不，好奇一下，我的三叉戟还在吗？看一下啊，再不能怪我啊！我没听到声音了，他挂了。
也不是挂了啦，就是可能你那边没有，你玩家不在线上，然后怪生在我这边抢走那个生成了。白天啊，三叉戟在水里不会不见啊，照到太阳。对啊，那就不知道了。没有，就是你那边时间暂停后，怪全部刷新到我这边来了。对啊，我之前之所以会开宝可梦，主要也是你们有玩宝可梦的进来自己组队什么的，然后继续刷我的设尾。刷设尾还至少也知道有几率，持之以恒的话。啊，气势我是不服输吧？哦，对不起，记错了。你还在刷，你真的很有毅力耶！我现在还在玩宝可梦。哇哦！我是不能玩，但就是无聊，要干嘛？跟大家一起。他怎么真的连线就怪怪的？如果他连线真的很稳的话，真的很想去别人那边赖着不走。呀，做到了。主要是他那个啦，他宝可梦生成也是跟麦块很像，又也会生在玩家附近，然后都有个上限在，他会觉得说什么宝可梦变少了。我红石烧了吗？今天是红石吗？我还没，没事。六点五点，你要烧了是不是？我上线喽。我关台后再来烧，你疯了哦！你要确定我关台你还没睡呢？爆炸了！我光台要我自己烧，你白痴哦！今天很难烧。我看到今天难度是四颗星的，你要我一个人烧？烧红石？没有，我玩的那款游戏啊。这是什么？你好像还没说。光遇。我们最近的游戏名字都这么二啊？什么神域？他已经很久了。他2019年的游戏了，一款真的不知道干嘛的游戏，活了五年。干嘛的游戏？但是他其实在，也不是他其实圈子很也不是偏冷门，就是懂的人才会懂的。其实蛮多绘师跟会画画的都有玩过光遇啦，很奇妙。
欢迎问你聊天室的啊，有玩过光遇的打一，没玩过打二这样。很奇妙的圈子，真的很奇妙。我当时没实况的话，一大堆人不知道。我实况过后，就拉了几个干爹来玩。嗯，对吧、啊？不是我这啦，蔡川那边啦，不是我这，我这边有谁玩我都知道啦。来玩十分钟删掉了，哎，很正常，因为你还没熬过前面不懂的阶段，你熬过后就好。啊，他跟倒吃甘蔗一样吗？哎，也不是倒吃甘蔗，哎，你甘蔗直接喝甘蔗汁就好，何必要倒吃甘蔗嘞？哇，就像你们讲的吧，就我应不是要熬过前面的东西，要看后面才好看啊。嗯，我是我到现在还没完整看过我应哎。我那时候看都只是在你们工作室那边，你在你们工作室那边，你们看了我就跟着看那样子，片段式追剧。还是有人玩过的，我看到了。对，他其实你说他冷门，其实不冷门，但是就是你要有去接触才会知道这款游戏，干嘛又被打？有浮尸在我后面。好，不好了，我来打他。好了，好，没事，我说天亮了。One of O vs All of One， 对，就像到现在还是有人没玩过麦块一样啊。哦，我还是记得我那时候刚玩萨尔达旷野之息的时候，被一个嘴说都2023年了，居然萨尔达还有新手，哇！听到这句话难过哎、欸，对啊。鳄鱼都没人管、啊，上路。下去下路吧，上路就给我了。有没有那么衰？没错，普通的雪屋。歌德宝宝色尾没有哎、欸。臭南瓜，之前菜渣抓到色尾准神，你有什么想法？你是说巴多隆巴鲁托吗？你是说那个几万分之一几率的那只吗？就很扯，而且他那个不是明闪诶，是遇战斗后遇到的闪诶，扯爆了！而且还是方闪，对啊，也是方闪哦，是方闪啊，那不是更气哦？
对啊，更稀有啊。哇，野生方闪，然后数值又对，天哪！因为我那时候不懂方闪跟星闪，这一版还有方闪星闪吗？好像没有，没有，这版没有，就那一版而已。对，为什么？不知道哎、欸。那可不可以来个爱心伞？哦，感觉很贵。那你是拿来卖啊？啊，改兽一堆，不用卖了。哎，青蛙们，呱呱。我是觉得可以吃耶、欸、啊！找到啦！找到了，你是天才吧？哇，妈耶！在河边吗？对，河边。真的耶？他靠海边，负五千，负五千。我等下打，我等下打给你。我明明有经过那边的。啊！可恶，你真的可恶！我会把它藏起来。啊，等你来。我还是觉得能吃。哇，燕子，你知道找这个多难找吗？这个太渣找了一个半小时找不到的、欸，真的。我那天找了两天都找不到、欸，哎。好诶、欸，好诶、欸，来打开我的光遇。与你相遇，好幸运。噔噔噔噔噔噔。没有人踩他那个啊！我麦快闪退了，北七哦，为什么？游戏崩溃，出现无法预估的错误代码一。欸，没事没事，我人在那，没事。他没有说什么，没有说什么，断线了。你传我，我来了，我来了。好，我要讲一下这款游戏，它前阵子更新很棒的东西。就是他因为他有点像是纸娃娃啦，在扮演可以打扮角色。他头上的东西跟耳朵上的东西当时是绑在一起，就是算是饰品啊，头部饰品是绑在一起，分开了。对，现在分开了，所以我头上可以顶一只兔子，耳朵又可以戴耳机。以前不行哦，好棒哦，这个你不要恶心我。那你的耳机要戴在哪里？耳机就戴耳朵上啊，但是你说有一只、哦、头上顶的一只可爱的兔子，鞋子也分开了，有哦，哎、欸，雪莉买了哎、欸。做了个盾，他没有被秒。
哇，可爱、欸，看到吗？抱起来蹭，有跟原神一样干吗？我是没玩原神不知道啦，但是，现在新玩家，因为我们过几天活动需要很大量的货币，他们现在干也是来不及干的。你这边看我没有包五千几，我贴在 DC 了，五千一、五千二都负的，千一、五千二，负五千一、负五千二，对，差不多，你沿着河飞，好，我先离线好了。五千一、五千二，对。五千一、五千二，你都在干原神崩坏星穹哇！现在是米哈有大客户吗？我其实真的不讨厌原神啊，我觉得它里面角色真的还蛮好看的，但就是不要拿跟萨尔达比，我才会讨厌这种东西。你看这个番茄，恐怖吧？五千一，五千二。嗯，他真的是给我中秋节出个兔子耳朵或兔子娃娃哦，不然我会生气哦。啊、如果出兔，我就可以换发型，我可以换上一季的马尾头配兔耳。不是重点，它的矮面还可以配其他东西，更棒啊！你烟火应该够吧？看你箱子好像还有，应该是够了。不合，对啊。我已经全速飞过去了。7.6万对2.7万哎、欸！毁灭人性的赌博。这时候如果有人下50000在蓝不蓝帮的时候，哎，他想要最后一刻再冲。嗯，他要想到延迟问题。毁灭人性的延迟，有对面人，对面也赌了一个。哎、欸，对面反而不用赌，现在就是看最后想压最后的那一步的人，是不是两个人同时丢了50000，然后就大爆炸。5千一、5千二，然后你看你可不可以靠自己找得到啊？我先把那个图回收。好，你就知道，你怎么可能用飞的就找得到？不可能吗？我是刚好有瞄到啦。那我在那附近飞飞看。嗯。啊，燕子，我那个
我那个八已经很明显了，哎，好难过、哦。就是我第二次开刀一个，因为囊肿开刀，然后结果第三次囊肿长在开刀的位置，然后但是消了，可是原本那个八还蛮不明显的。啊，后来，对啊，就是痘痘啦，痘痘就是比较大颗的痘痘，就是哇彩虹，就是比较大颗的痘痘，就是埋在比较深处的痘痘会变成囊肿。那之前是开刀去掉，结果今年又长在同一个位置，就是吃药消掉了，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开刀过的地方疤痕就变很大。居然吗？对啊，海边或河边对吧？嗯，它靠海，但是它不在海上。嗯，那天龟龟找到在海上，那真的是吓傻我。会反复长，对，会反复长，但是那个刀疤还蛮明显的。今天翻起来看我的时候，他说：“变得很明显的。”长在同一个区域，应该说它就是一个会复发的东西。然后医生是跟我讲说，多吹冷气就不会长囊肿。多吹冷气，对吧、啊？他主要就是认真啊。他说其实就是常吹冷气的人不会长这个东西。我之前囊肿开掉都是吃药嘛，让囊肿先结成一块，才吃那个开刀取出来。嗯，不然很多网络影片不是很像挤牙膏那一种东西吗？不然我原本可以像那样子，但是他说太久了，已经都开始结块了，这个只能开刀取出来。嗯，多吹冷气，天还好酷。没办法，你要知道长期在40度以下工作，不要说40度 ,36 度以上工作。等一下，-5100、-5200还是-5100、-5200？ -5100、-5200。-5100、-5200。你非凡了、哦。我见你负的，对啊。你真的超强！我跟你讲，更强的是，今天番茄都在流汗，我都没流汗。今天就是这个番茄，他陪我去那个弄电脑、这个吗？有找到吗？找到了，找到了。是不是你其实背看不太很难看出来，要很仔细看。空中的话，的确不是很好辨认、啊。我是飞蛮低的时候看到的。哦，刷刷。然后今天他是在人家电脑里面，那电脑房里面，那有冷气吹，他还是满身大汗。我还听心碎的声音啊。没带铲子。你没有？哦，不要带铲子，不要铲啊！你给我做个木铲、石铲就好。啊，去进错事不起。完了，我的五 A 二两只会玩 AD 没了。跳 get， 想想哦，此处有本，你在跟他小。你是在攻他小。
哎、欸，怎么没有丢啊？对不起，我今天没有设定好。啊，怎么没有砸？我看一下哦。啊，都不见了！哎、欸，不要，不要，不要换，好像。啊，我晚点去处理这个。那个小起点没了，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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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难怪我觉得今天怎么没有被扣头？扣头。对不起，珍惜。对耶，哎、欸，那今天不要换了。还是我现在来弄一下。对耶，都变成预设的了啊！完蛋了，东西都跑掉了。啊，香蕉了没有？你可以考虑用 Streamlabs， 我是用这个啊。欸，那它不是会存起来吗？对对对，我是说另外一个那个啊，敲头的插件软体啊。就是人家丢小起点会有哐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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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哐那种东西。哎，接下来看一下哈，这个是小起点，十块。十块丢三个。然后丢的位置，丢的位置是这个地方。通通弹掉，弹掉怎么办？我靠！怎么了？是开玩笑？没有，我的 AD 不见了。Yes。上传编辑本机档案，我的图片。欸，我放小七点好了。布丁、真奶、冰糖、果冻、棒棒糖、铜锣烧、爱奇。哦 ，fuck！ 这是50/50。好，我来看一下多少。蓝人帮一共是110083。110083。哎，笑死！我自己画的图丢哪边我都不知道哎。准备好了吗，各位？我们来看粉帮的数字喽。YT 吗？不是，粉帮的数字是110。
270，等等，好了好了好了，哈哈，然后这个位置，不是不是不是这个，啊。Enter， 哎、欸，好，然后什么意思？新增是这个吗？这个吧。有嘞，谢谢。等一下哦，我敲头换，敲头换这个好了。可以来个。哎、欸，再帮我一次敲一下。现在玩光遇吗？没有啦，那个现在要烧红石。安安啊，再帮我测试一下，再敲，再敲大力一点，大力一点，各位，大力一点。啊，可以可以可以，谢谢谢谢谢谢谢，好了好了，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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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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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好，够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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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够，靠腰啊，靠，好了，停停停停停，去敲隔壁的。这call会不会太大声啊？我去调一下声音好了。阿茄上马，阿茄，我、啊、靠腰啊！对不起，声音音量去哪调？啊，等一下，我记得高高那时候教我，啊，是这个吗？好，再敲我一次。好，再来再来。嗯，这个声音哦。哎、欸。完了，我要问一下高高欸，高高了。欸，等我一下哦，你们等一下哦，我去看高高。嗯。我就在这边，不知道哪里可以调音量大小。哦，啊，这个吗？没有，用这个哎、欸。哎呦。
没有，刚刚敲头声音是可以，没问题，但是是砸那个声音太大声了。哎、欸，我听到八八八的声音，等一下，还叫我来了。我也都吃乐谱的活。哎哎哎！太大声！完蛋！高高救命！啊，还是音量在这里？不对啊！是因为之前观众他们说太大声了，调低之后习惯了。哇，难杀吗？我还用力找以前高高贴给我的图，欸，是谁被打？是我吗？那、啊、你怎么把我前面挖掉？啊！不要闹！嗯？打、啊、什么？你说啥？我讲中文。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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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大声了。能存钱到我生日来，好，等你。抱歉，今天想说我没有人弄。六月，我到了吗？哦，我找到，啊、我找到了。哦，怎么会啊？在这个位置，然后这里应该吧，开始该开始出来吧。完了，自杀。好了，各位弄好了，哎，谢谢珍惜。嘿嘿。
哎，晚点，晚点再去办公室了，先陪他弄。等等，传你又要去哪？你要带我去哪？哈哈，任务还没接，狗狗哦，好，这样会被晕哦。有水哦。我要看裤子，你说鞋子分开，我看一下。我容易分开。哦，有鞋子耶，怎么那么棒？啊，它分开啊，这些绑定的还能穿吗？哦，有些能，有些不能，是不是？有鞋子就不能穿有鞋子了，是不是？哇，那我要穿这个啊。哦，可是这样光脚丫很可爱。这个鞋子样式挺少的，它就是有那种蓬蓬的突出的鞋子才有特效。这个会赢了吧？快消麦快哦，吓死我！刚以为是你背啊，想下去冲你，就发现你把我的那个庇护所挖掉。伊朗娜内拉，对不起，那你道歉了？啊？为什么？为什么？我怎么死的？狗狗，你干嘛？失败点燃，还是要顺便把任务解了。好啊，今天在哪？被发现了，稍微皮了一点。我打开商店看一下，还是我要重登？有时候这样啊，不是吗？没事啊，狗狗不急啊。有了。哈，结交一个新朋友。这是什么任务啊？叫一个向玩家鞠躬，二楼冥想，重温先祖记忆。要进阁哦，快你陪我解。我觉得打不赢。等一下换麦快了，等我一下。笑，二三
没烧到。我白痴哦。东西是不是可以请好友带你跑？光遇的东西是不是可以请好友带你跑？可以啊，他可以牵手跟杯杯。哇，这是我们家，其他人去哪了？还是你直接跟我说那个先祖在哪一层好了？没了，好吧，我们差距太大了。在右边，紫光。这十二十也是有点夸张。你真的传我好好。啊，不会是那个要拖着光最久的那一个吧？都脱光啦，太糟了。北七，你还没进去哦。过啊！原来你还没跑任务哦，白痴哦！我以为你跑完了。哎，真的是他啊，白痴。哦，你跑了！哇，我已经打出最大输出了，伤害不够就是不够啊！这局太夸张了啦！11点了，哎、欸，对，好，我跑。慢了，受不了。你就不要挖破哈。不会，屁，不可能，放屁。想
现在专业小蛙手。我不信。是哪里啊？嗯，阿兹比，对对对对对。喂，换游戏。好像挖出那个范围了。的话还不知道那个范围在哪、欸、嗯，附近都没有石头，你看泥土就一直挖挖挖挖，没办法啊，你往下吧，好吧。什么那个麦块的图案很深，那是可疑的方块。我觉得比上次少啊，还没挖到啊，还没到下面吗？啊，差不多这一层开始啊。我们插的最后一个模板叫啥？记得吗？木匠向导，还有一个叫什么忘记了？木匠向导，还有一个没有工匠啊，游牧吗？你看爆了是不是？啊，怎么爆了？你刚挖爆对不对？没有吧，你听错了。我怎么会没听错？木厨爆了。屁呀、啊！马克，你看他啦。那个谁他妈会知道在那边啊？就跟你讲说挖上面，你不要都挖下面。为什么？啊，工匠完了。哇，又少一半。这边是一个工匠，对。這是什么？黄色染料？這是什么？是什么？该、啊、不会是、啊？不，好像是有的。向导、哦，向导，好像有哎、欸。对啊，向导跟工匠就是我们那天第一次找到的。没事，哇，赌再赌赌看，还是有机会吗？对啊，不然怎么办？紫色的是什么？染料。紫色蜡烛，我要哭了。
泥土也会藏东西吗？泥土不会，没看过泥土的。这边砾石才会。橙色燃料，哎，安安晚上好。可盲盒子超好笑，没办法啊，人家叫可疑的组堆什么的，他、啊、那时候刚好找到魔主有这个，没有，这不是找的，这是之前 FB 上看到的，然后想说啊，好可爱哦、喔，来用好了，我用不用得到？不然他其实真的不好看清楚哎、欸。的原因很奇怪哎、欸，嗯，我爆了，我根本没有去挖他脚下方块哎、欸，我是挖隔壁的方块，他爆了、欸，是吗？我没看错吧？哦，什么？没看过的，没看过的啊，想不到。啊？蜡烛？啊？啊？又点燃？哦，没看错吧？啊，我的狙没按好啊，该死了，狙没按好。
哦，发现尸体在地上，引线有多烂？耐久什么耐久？不是你跟我讲说耐久啊，我还是要挖，真的没有，我再去砍鸡烧这个就好啦，没事啦。啊？这是上面的历史吧？想骗我？好可怜，你不说兔子也好可怜。哇，这你没知道吗？你要知道，羽毛跟铜锭其实是没什么用的东西，但为了刷子把这两个没用的东西弄起来。历史太过分了哦、喔！红手地雷针，还有望远镜啊。可是有 Ultimate 这个，你看可以放大，但有点作弊啊。太过分了哦、喔！羽毛不是可以合成书吗？哦，它会自己掉哎、欸，这不是我害的哎、欸。没有那个书和羽毛笔，那个没啥用啊。书和羽毛笔那个拿来写字用的，可是再卖快谁会写字？除了做地图，或是跟心爱的人表白以外，就没有人要做那个啦。哪里？你知道有个道具叫做书和羽毛笔吗？不知道啊。你会用那个东西吗？没用过。你要试试看，超没用的。就是东西在里面、就是。对，就是那种以前国小、国中那种小本子，不是用来写攻略说明的时候吗？就是人家地图解谜。对啊。对对对对。为什么就很奇怪，对不对？还是他就是，我知道，就是这种掉落方块，你只要在旁边动了一下，它全部会垮下来。所以你就算挖旁边也是很危险，挖到它赶快挖掉它，不要留。哎，珍惜晚安。感谢珍惜的100小气点。晚点再调小声一点。有奇怪的声音。我这边吗？麦克有奇怪的声音，我没有哎、欸，我没听到。
欸，为什么啊？我刚刚扫到什么东西，它掉下去？哈？不能这样欸。下面是空格，对，我知道下面是空格啊，扫到一半，好烦啊！怎么了？破了几个了？目前是两个，但是都是我没有挖的情况下破掉的。他就是脚下有空格，然后准备去扫他的时候掉出来的。嗯你的嗯哼很像是说嗯哼你在说啊，说不定就他了。对，刚刚那两个都死了啊，我好不敢挖了，给菜单挖好了。哦，魔雷酸神啊，一没出来。欸，很酷欸。哎，我也受不了了，做个木材。哎，不是，你要确保你还是要挖掉它附近啊！啊，如果挖掉附近又动到方块，又很难过，对吧？心痛啊！很亮。干！出头！没救了，什么烂游戏？
没事啊。好长哦，天啊！直接打掉他算了。什么？有卖？找到了，找到了！新模板，主人模板。哦，多一个模板，开心。是，刚刚拿到一个叫枯冠木的，我整个心碎了，你知道吗？我刚刚脸是噔。啊，还是得是我哎、欸。啊，是个。先存下。太夸张了啦，他那个什么伤害。被关服了，没有，他还有很多挑战想玩，你知道吗？他还有什么分版绿宝石想去玩，你会想要挖那个吗？那什么？就是绿宝石啊，深版岩的绿宝石。刚看过了。你有看过？但是难得吗？它是要在零以下才能挖到的。然后，但是零以下的绿宝石生成几率很低。多低？多低哦？大概。不知道好像几十个呛壳才可能有一个吧，这么低，对啊，就像你看，就是零以下不是跟你说不会有碳吗？其实有些碳还是有机会生成在刚好零的位置啊，但是你就保佑不要有个白痴拿什么幸运去挖那个绿宝石。哎，幸运挖掉绿宝石就没有了。我吗？我要深板岩绿宝石啊！你说你要用那个？如果拿来收藏的话，不能跟这样。对，要拿丝绸，不能拿幸运。这根本没办法哎，这真的是没办法嘞，这是走过去就要死嘞，什么烂游戏啊？那个870是怕，我会怕，我也怕。回家啦！你看，所以刚刚其实爆掉那几个，真的可能就是买主人模板，对，对吧？你看，一个古迹还是有出三个的，所以那天可能已经早就有主人了，可能啊。
没有谴责，只是在思考有可能出三个。嗯，只是刚好，只是因为之前爆掉所以没拿到。对。三等。来收。对啊，主人可能睡掉了。啊，为什么是扫锄头出来，不是扫铲子出来啊？对啊。农业时代，可是他们有精力耶，不行，就是要骂一下。当时的钱，哦，太慢了吧？也是齁，因为哦，地上发现尸体。农业时代，小麦敲掉，那是啥？锄头敲掉，直接不要了，直接弹掉。粉，白色燃料，欸，而且不是每种贝壳都可以拿来当货币，他们有选特定的几种贝壳才能当货币。当时有看到，不是海边随便捡的贝壳都可以当货币。锤的历史不行，不能挖。挖我早就拿丝绸、丝绸铲子扫过去了。锤的方块是不能用任何精准采集啊，采起来不能用丝绸挖。最近视频看多了，都讲精准采集。色蜡烛，哎，有没有今天7月17生日的点蜡烛？
爱心陶片，心碎陶片啊！心碎了，心碎了。这是干嘛？干嘛？繁星，我来了，我觉得脑袋要爆炸。哎，辛苦了，你不是在帮家人顾店什么的吗？我看辛苦了。哎，好快啊！想说，砖头，可能主人又死了，主人又破了一个了，主人，青蛙晚安。还是刚刚那个，其实是心碎淘气碎片。喂 ，Low 跟麦块同时当掉。哎呦。是，哎、欸，这个好看，它是会吃进去的耶，哎，这材质包太丑啊，没有啦，我说材质包啦，我的材质包两个框，两个方块会穿插在一起，我靠，这些人的输出是认真的吧？种子，什么？哎、欸，又有，我挖到四种模板欸，哇，一个地方挖到四种模板，太强了吧！维基不是说不会挖到四个吗？哦，维基写错了。哦，不能扁我。我们快十二点了，明天要上课了。好诶、欸，作业还没写。哦不。重点是作业还没写，嘿嘿。哦不，什么几分之个十百千万三百百万分之零点一，不可能呐、啊！哎，搞不好刚刚那些碎掉的就是这些了。越讲自己越难过。你
你看，搞不好我们那天挖的其实都找得到，都睡光光了。哇，这个也不是不可能呢、欸。我反而没挖到唱片、欸。以 2.3 你是说三叉戟吗？虽然还在准备开幕，但繁星还记得这个。哎，说啥、啊？我也是很努力在记东西哦，记忆力不好。哇，这个。哦，花格乱石。哎、欸，我这边完工了、哦。去尿尿。都要烧一下就够了、欸，那么容易。有什么可以烧？它可以烧吧？哎、欸，我有没有碳、啊？有，看看我，这就是我会放的东西，就是会放这些东西，特色。啊，不要在我包，不要再说我包包很乱啊！我都是怕说哪天以备不时之需啊。要注意杀鸡了！啊，流浪商人，你有卖没有？下来，好啦，最后一场啦，五分钟赌会不会赢？花火把、花种子跟瓶子，那个有了，我们已经有了。我要去找鸡。哎、欸，奇怪，是谁在丢我东西？为什么我音效没有？有谁在换东西？我怎么没看到？你回家了？没有啊，我去杀鸡，我刷子快没有了。他不能付耐久跟效率，白痴！哦，有人在问哦，等一下，哦，秀探兽吗？秀探兽要用，好像只有火把花可以哦，好像只有火把花种子才能，你要靠他们自己挖的火把花种子出来。哎，啊去了，不良。那边怎么打成这样？鸡鸡们在哪？鸡鸡，小鸡鸡们，哎、欸，完了，有狐狸，一定没有鸡了。啊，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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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刷子了，谁？奇怪，怎么一定要啪一声？为什么？四格刚刚好，《Beyond the Blade》谁的台词啊？谁啊？
我们的撒泼的名字。嗯哼。你这个是吃披萨只吃中间不吃外面是不是？砍个木头。啊，好难躲，好烦啊！披萨最外边不都是胖子在吃的吗？没有吧？欸，我其实蛮喜欢吃披萨边的，欸，但是要我直接吃披萨边，我不吃，欸。披萨边要看是哪一种，欸，你说芝心吗？还是我喜欢厚的？哦，芝心也不错。对啊，吐司边，欸，我吐司也喜欢吃，欸。面包里面有啊，是哦，嗯，我是蛮喜欢吃面包的，面类啦，我都蛮喜欢面食类。哦哟，啊，这样也动。啊，白痴哦，没按好会赢的。我不够认真吗？更认真模式。哼哼哼哼。被让了一个。已经被让了一个那个，怎么还能输？我喜欢吃脆脆的东西，我蛮喜欢咬，才会觉得说我是真的是像兔子，喜欢一直咬硬东西磨牙，就那个啊口粮饼干啊，我就喜欢一直咬，从边边开始慢慢咬进去。坏了吧？我在上面。U 卡林安安，把腰麦抬到。我那时候第一次吃芝心啊，真的也是去工作室才吃得到，欸，我们家很少在吃披萨的。拿走了你很多第一次是吗？嗯，真的耶。没有，主要是我们家的成长背景其实都不会去吃那些有的没的，这样多可惜。哎，没办法，所以现在家里只剩下老人家跟我就没了，偶尔平时日顾小孩，就这样也不会吃到什么东西。所以我也讲啊，我以前去吃牛排都不会去吃牛排，都点猪排或鸡排吃。然后那时候是第一次吃到五分熟牛排。同时都开始吃牛排了。看多无聊的人生啊。没有，主要是因为小时候被说不要吃牛。我们家其实以前是就是畜牧，不，农家子弟，
然后就说不可以吃牛啊，牛帮我们耕田什么之类的那种东西。然后最主要是说我吃牛的话会有牛脾气，就会脾气会不好啊。不过我以前脾气真的很差，去死吧，浪费我的次数，去死。就不吃也是，哎、欸，对，反正吃了牛之后脾气变好了，哦，奇怪、欸，那什么燃料？就一个模板，工匠吧？换皮套了，什么意思？那玩什么游戏会让脾气回到以前？玩什么游戏哦？现在比较不会了哎、欸，因为以前是，怎么能输这种 AD？ 以前是胜负欲太重。哦哟，立刻掉两个士兵哎！或是场面特别失控的时候吧，我不知道哎、欸，反正就是现在看开很多。你下去啊，色染料。哎，拿个幸运稿好了。幸运稿，你出来！幸运图图稿，好了。看来波西很像我，但我现在慢慢在变好。不是啊，就以前，哎。也不提了。征服者终极。人生与难，我们。哦，这边还好多、哦，好危险！粘土下去，哦，燃料下去，下去，哇，这样省耐久哎，白痴哦。
还不错。唱片。哦 ，EAV。哦幺嘞，不会吧 ？EO246晚安。这样无情开挖不是，反正都要丢掉，我就干脆不耗那九度了、啊，合理吧？不要挖掉，是他们逼我的。妈的！对啊，反正都要丢掉啊，还用打火机？它在动，没了。小麦，下去。没有，一定是小麦。啊，现在都有了，这台子好痛。啊，还是会痛，还是会害怕。会说，怎么会说？话说是不是？话说这挖不到秀炭兽的蛋吗？秀炭兽的蛋要在那个温带地形、热带地形才可以，它热带地形才挖得到。我那天进菜渣的前昨天精华就有啊，他们是在那个深海遗迹，对吧？海热带的海洋那边挖到的。重点是每次他们有生小宝宝，他们有生小宝宝啊，没事没事。那啊，发一点钱啊，放回去。危险！扔掉，扔掉！啊，不过去！游戏哦，原来是哦，对耶，是龟龟闪掉射死的哦。什么闪掉射死？你那时候跟龟龟互射啊，然后不小心龟龟躲了一下，把那个秀炭兽射死了。
哦，好像有这么一回事。我是不知道啊，你们那时候在玩得很开心，我在忙不知道什么事情。好，全丢了还补不回来，有阿有盾有治愈哎，真扯，恶心，一群恶心的角色。这么强啊！喂喂喂！哇、哦，天塌了 ！Tilda， 谢谢繁星，果然繁星是我的动力来源啊 ！Tilda， 啊是叔叔对不对？叔叔赶快睡，晚安，感谢叔叔抖内。哎，赶快去休息啦！哎，我要到哪？谢谢繁星，果然繁星是我的动力来源。那个是真的是，每次都害我以为有人抖两次。哎呦，他们在，哎呦，我要拍照一下。干，哎呦，看到你那个贴，是我的问题。我刚刚想说，该不会四个吧？怎么走那么快啊？我一下就走到对面了，慌神了，慌神了！哇，好酷哦，非常可疑，非常可疑的枪，热热跟你玩好了。就是你刚刚没吃完的面包边啊，在这边。嗯。啊？什么？哦，枯棺木。好痛啊，这家伙太扯了吧。居然这样赢了。会不会上面还有，哎、欸、对，看一下。哦，下面还有。好不。五个，害怕了！哦，有人从下水道跑出来了，被我抓到了。没有吗？没了。好嗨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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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凹可疑方块，就是总觉得这材质包就很好笑啊！我也没看到姐呀，奇怪啊！
那好危险哦。这什么东西啊？假的，无名暗暗，哎、欸，我看完了、欸，哎，拿你拿，我是不信这个也是啦。哦呦，这个 TV。哇，GG啊！Hello， 哎呦，慢，打得不进，进在一场。打完啦、啊，打完。你在干嘛？什么？你在干嘛？你说我在干嘛？没有，我没在干嘛。我打最后一场喽，要睡了。最后一场。今天那么早睡啊？今天要上课、啊，他明天要上课了。哦，我还没写作业，还不是现在写。啊，看来你等一下没办法睡觉了。对呀、啊，作业这种东西，下就写完了，明天再写、哦。抢、啊，抢！哦，后面躲一个。哎、欸，向安安。又躲一个，哇！太扯了，太扯了，太扯了！哎、欸，怎么可以？我躲那么多人，砖头、垃圾、玻璃。我去死吧！写作业哦。自己的五个加三个，八个是不是？哎、欸，我这边探完了，我就飞回家了。好的。刷子也不会再带了，看红框就算啊，翅膀来修一下。顺便带渣渣飞回家，请拿出你的钻石剑。你说送他回家哦？你疯了哦！我身上没有多的包包装他的东西啊。他跑去玩那个武侠吃鸡游戏了，龟龟。
我知道啊，我刚刚说永去观察一下他，无间，永劫无间。那个废物不来陪我们找，报告太久没写了。g o l o 是有没有雾啊？啊，没有。我刚删到什么？啊、我刚 Q 了什么？还删到 F。等一下，为什么有人砸得到我啊？那个砸我的是怎么砸的啊？怎么办到的啊？不是这个，不是抠，是啪。哎呀，就说不是这个了。喵你妈啦喵啊，感谢法夫揪团喵。啊，你等一下。欸，不会动欸。你等一下原界不是边界神界就不要被我针对啊喵。早安，早安，喵。啊，有个东西要开启才会飞的，不对。等我降落。喵。命七一八安安，哎、欸，你是不是快生日了？你再待一个小时，提醒我跟你讲生日快乐，好不好？还是如果是日本时间的话，可以先跟你讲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喵。你要神哦，应该是可以啦，喵。关麦喵，嗯，不用啦。哎，感谢无名阵地喵啊，感谢送给大兵卡西杰西喵、硬怀喵、弯弯儿、弯弯喵、哇哈哈哈哈哇喵、睡到下午喵。
还没写完呢，怎么开始了？嗯，轻轻松松拉喵。哎、欸，到家了喵。好好好慢，你敲啥喵？喵，画面卡，画面卡，画面卡。对，我是不是要挂了？哦，嗯，啊，挂了。哎、欸，新的哎、欸，心碎没有哎、欸？喵。嗯，写完了。容易哦，喵。要写什么？随便掰。哎、欸，这不是我们的国军兄弟吗？怎么有空？北七哦，喵！啊，感谢火鼠的镇定，哎、欸，几个啊？十分镇定。我的天啊！怎么开局啊？算喵呢？是怎样？啊、人先考哦。看一下哦，好啦。感谢火鼠镇定给豆腐子喵，感谢赠送给姚子子喵，感谢送给哎赠送给 IKK cat 喵啊，感谢赠送给不辣喵，感谢赠送给玉菊喵，感谢赠送给绿豆蓝喵，感谢赠送给凛冽化喵，感谢赠送给ERIC 零四二一啊，感谢。赠送给铲铲喵，感谢赠送给 U905 安安啦喵，靠腰错乱，感谢水母赠送给奈安啊喵，没有啦，五分钟了啦，白痴哦、喔，结束了啦，白痴早就五分钟了。单挑，单挑，对，啊，完了，啊，有装备，哇，就是会有突然啪一下，到底为什么？有小鞋鞋没差飞，那是因为 我今天电脑重新弄了，要重新设定。早早是连丢都没有丢，不是我那些要重新调。所以你们只能打下巴了，没办法打到我的裤子了。挺变态，
到底为什么你看啪一下啪一下的、欸、为什么啊什么有什么兑换我不知道的东西吗想说我怎么才打几只就一堆颗哎声音不对声音不对危险危险不是吧你没有魔啊你没有魔欸 QQ 你就挂了你要怎么打你看为什么会啪一下是有兑换到东西是不是啊还是挂了修好了修好了修好OK 啪不管好哎，想再去打个凋零头，可恶，但好怕哦。
为什么啊？是你们换这个东西才会有东西跑出来，是不是？是吗？啊，没有啊，警察。呀，不能检查了。不是，啊，我的麦快嘞，我找到了。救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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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底？检查时间。蹦壳是这个啊？不要啊！啊，对，还有赠送订阅的，等一下哦。赠送订阅。哎，现在在开台弄这个，不好意思。这是镇定。不是，这到底为什么会被敲头？不对呢。哦，啊，这要打开是不是？是不是这样可以飞了啊？小起点的问题，对。这个我晚点再弄啦，虽然开台才能测试，应该是好了。哎，果子安安。哦，我比这个是这个该杀。哎，没有飞是不是？哦，对不起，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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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是订阅。看，隔两个也可以。对，不能打勾，太扯了啦！这太快了，五个没有啦，十个啦，最少十个啦，最少要十个啦。有五个的话，下次有人丢个100块。打不完啊！啊，还是没有吗？啊，为什么？等一下哦！啊，不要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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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等一下请外援。
等一下，为什么？为什么是变成这样子？我们这样丢一丢，发烧的时候丢起来。看无。因为怪效能好像有一点卡。你看好不好？这个十五分钟太短了。布置一下好了。是要用什么？嗯，要粘土。订货晶体。等一下啊，这个。土是粘土烧的吗？好，哎，无名晚安。哎，没错没错。什么？到底哪来的炮火又打来？云云猫安安，哎、欸，好啦，我也要差不多休息了。我今天，哎，今天跑北部去弄电脑有点累。教主装备可以用御水了，不是我怕我又穿上去之后死掉。哎、欸，你知道我原本要睡晚安。我那天装备喷掉，就是因为我马上都升到御水就喷光光，两套够吗？我还有稿子跟铲子那些想弄哎、欸，我还有稿子那些要弄哎、欸，所以就想说舍不得用，哎，你知道，哎，你知道，
不是那天真的很鬼，你不觉得吗？我回去的时候，那个龙岩史莱姆刚好挡在那个路上，奇怪，为什么？哎，我这个晚点去请外援帮我用一下，不懂这个东西。你觉得钻石就够了，我也舍不得用，对不对？其实后面其实应该钻石就够了啦，不用雨水了。哎，先休息咯。哎，大家晚安。本来想要用光遇啦，可是太累了。我先去，我光遇主线那些我留到明天、明后天再用。我先去用那个用办公室的。你说流浪商人哦？对啊，对啊，他摔下去的，这是北七吧？那五个挖开了吧？挖开了，好，又挖开，里面还要藏三个。五，那我要回去喽。好。哎，你路过，你有丝绸之处吗？有。你路过那些湖泊河川，你去挖一下粘土。因为对主人那些模板要用粘土复制，要烧过的要烧拿去烧烧成陶土啊才能复制。啊不对，稍早有一个0718的那个，我先讲跟你讲生日快乐了，不好意思。哎姚芝芝，哎、欸、你被赠送到哦。晚安晚安，我看一下哦、喔。夏马克晚安，水母晚安，林晚安。徐月晚安，水母晚安，应怀晚安 ,EIRC 晚安 ,EIRC 对不起 ,EIRC 晚安，雪莹晚安，丽恩晚安，听。King Chen 吗？0615晚安啊、姚芝芝晚安，杨三小杨晚安，杨小三杨晚安，叔叔晚安，雪莉晚安，顾里喵喵晚安，水啊就抢雪了 ，Melody 应该不是 Melody 吧 ？M E L O D Melo。是吧 ？STINY 怎么念 ？T 你吗？哎，我英文好烂啊！童仔晚安，豆腐晚安，包包晚安，欢迎晚安，拉拉好困晚安，睡到下午晚安，妮妮晚安，爱月五，爱月五二九晚安，番茄晚安，奈安晚安，我刚到家，没事。要休息了，太累了。画面上怪怪的东西。云云喵晚安，小鱼晚安，我看到你，怪怪不打字。艾以轩晚安，好啦，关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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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